对联灵感来自于以金河为题的现代诗，袅袅的炊烟，追赶一路，山谷的流岚，黄昏，我牵着夕阳缕蓝的衣衫，徜徉前程，远山如黛，转瞬幻化成一帘幽梦，孽叶舒展，像千万只箭足，直视苍穹，根紧握着你，仿佛对风不屑地说，你能拔起我吗？夜间上一颗颗露珠里闪耀着对未来的憧憬，那一份自信连蝌蚪都为之感动，明天你车碎杨花皆是，披一身金黄，滚滚波浪将一幅壮丽酬谢阳光，流满腔的喜悦点浓年，镰刀发出的声音是最美的旋律，收获季节给予的赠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